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左边一搭项链换，我把车销探一探。中国内地女演员专业演技不平凡，观众朋友都熟悉，深刻印象难忘记。听说车销过大寿，听我给恁来透露。外表潇洒和干练，好似仙女来下凡，容貌颜值非常高，饰演影视收视标，收视飙升影视剧，也被观众记心里，留下深刻的印象，让人过目都难忘。凭借颜值和才华，娱乐圈里顶呱呱，娱乐圈里名气大，各种新闻都八卦，各种新闻登头条，很多层热度造谣，八卦新闻有很多，今天就不拿来说。6月12日这一天，车销网上文一篇，分享自己庆生照，简单图片网上报，没有什么好文案，几张简单的照片，简单照片能看出车销非常的幸福。车销分享庆生照，互联网上被引爆，网友祝福都送上，愿他演技更加棒，永远越活越年轻，烦恼不要放心中，烦恼不要心上放，不愉快的全都忘。网友纷纷去留言，车销回复很好玩，车销回复很幽默，幽默搞笑也欢乐，车销非常接地气，观众朋友都熟悉，平易近人来回应，网友非常的感动。时光匆匆催人老，车销年龄也不小，多亏车销有魅力，处于事业巅峰期，车销做得非常好，娱乐圈里很难找，综艺节目不参加，不去炒作不浮夸，依靠自己的演技，活在观众的心里，活在观众心目中，成为炙热大明星。纵观整个娱乐圈，车销格外不一般，自立自强的人格让人很难去评说。娱乐圈里发展快，车销从来不懈怠，不靠炒作去露脸，认认真真去表演，戏外节目参加少，简简单单非常好，简简单单一个人，内心无比的单纯。车销晒出庆生照，网友祝福来回报，网友祝福暖人心，车销回复也认真，亲密无间的互动，互联网上被传送，说明车销人缘好，娱乐圈里都难找。车销虽然38，依然简单不浮夸，不去争名和夺利，活出最好的自己，闪耀电视的荧屏，公道深处自然成，祝福车销永年轻，永远活在幸福中，那个幸福中。回来年三四载，国内唱绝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花作歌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听歌曲的走火，孔雀与苦花签约，苦火死不活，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问传奇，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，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可后，因灵花太紧张，被评上第三等奖，故事有俗话说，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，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冠名作风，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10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第2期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，感谢关注爱歌社团。